OK， 依家就嚟個行進任務，係呢個天空王嘅火龍，之前我都見過嘅，淡水。咩料啊？做得好，我已经好好见识你嘅奋斗英姿，发出强光之后，火龙喺嗰个出边街啦，喺个窿嗰度出嚟。无论魔物为我定系我哋透过。雞蛋不是必然有怪不是必然有夜晚喔，不通啊，不是吧，不是就是的樂趣就是這樣啊，所以無論如何都幫忙啊，你給點有什麼質素先，有什麼著數啊，黐線啊！